我以为可以装会有粉丝围绕，但你却说我从小就是太难搞了，要播的东西多到让你心如刀割，每天带一尊像是绿巨人浩克，当我叫他了时钟也是静悄悄的，看着你成家我也看着你老了，和你一起过了好多个新年快乐，风雨无阻每天也要拜访左邻右舍，自娱自乐歌戏写云也喝，带我去朋友家做客，偷吃食物被骂我抗议我随时很饿，你可以带我去上瑜伽课，发现我有运动可以每天去追天鹅，当然你还可以带我去死掉的小河，我的祖先会游泳每个都卷脚了的，等你下班我先睡在沙发上了，有天我看着你说我走不动了，腹水后总是不是我感冒了，眼皮好中或许睡一觉就好了，预产期是什么时候你告诉我吧，还想看你女儿因为我要当哥了，其实我晓得腹水是因为有东西正在长出，看着你但又让我有点痛苦，压迫神经让我精神恍惚，你请医生给我帮助，开到费用高到我想直接上路，生老病死不都是吃苦吗，你竟然不知道省一点吗，除了死心不想爱到我也想存点来给妹妹包红包，开得到了切除了篮球大的烦恼了，住院因为怕我术后发烧， KTV 我煎牛排我要给他个大拥抱，明天生死周一了你们该回去了，不知不觉见我睡着了，后来我听说了你们重新主跳车回头来看我了，其实不用的我也是神经病，第一次遇到这种事有点慌乱也是可以原谅的，弥留之间我感觉你们来了，我心满意足了，我已经很幸福了，不知我要怎么跟你们道别才够，缘分尽失我说我这把老骨头路走够了，不说我累了，我看着你们我会祝福你们好好的，别忘了对妹妹要温柔呢，如果时间都别忘了提到我，我耸耸鼻头说我时间到了，我要睡了，我爱你们 Peace。我爱你们 Peace。